这里的码头和货仓都很简陋，比起美国真的差很远。哇！怎么彭家大少你来了？我听说你去了国外之后很厉害啊，看，真的很厉害，弟弟，他变了瘸子了。确实是简陋了一点，不过没办法，他们脑子笨，怎么会做生意？如果让我们俩接手，生意额一定多几倍。你说什么？我说事实，以你们俩的资质，开一家杂货店还是绰绰有余。学别人做大生意，算了吧。财长子，好，送一份见面礼给你，把他立下推荐大伞。是。辛苦了，又没流汗，怎么会辛苦？看来金家的生意大概跟他们一个样，不堪一击。哎呀，那么久还没有回来，不会出意外了吧？少爷回来了！哎，回来了。进组，爸妈，二叔回，来啦！哎，你看啊，进组，欢迎。静祖啊，萨瓦迪卡。萨瓦迪卡。哎呀，你看看，没见他几年，现在成熟多了。哎呀，不对，真可怜呐！我觉得他瘦了很多。不要紧，现在回来了，妈给你做好吃的啊。谢谢妈。啊，对了，给你们介绍一个人，这是安娜，应该从我寄回来的照片见过她。Uncle Auntie，你们好。你好。大家都是一家人，不要一直站着说话，坐下慢慢聊。坐。怎么样啊？腿怎么样？好点没有？我没事，只是被子弹擦伤而已。你以后要小心呐。全靠禁组这次拼了命吓走了清风帮，那些洋鬼子才愿意找我们彭家买货。对了，爸，金三角的事商量的怎么样？那边都谈好了，没什么问题。不过那么大批毒品运出去，现在最头疼的就是没码头装货卸货。金家那些混蛋霸占了码头几十年，还买通那些官员，让我们没办法插手。如果让他们知道我们要走私毒品，肯定会来找麻烦。哎，如果想一切顺顺利利，首先要搞定那个码头。金家那边最近有什么动静？什么动静？他们被那个小子弄得很麻烦。对呀，最近唐人街来了一个小子，叫步青云，还挺能打的。不过他整天跟金家作对，金家被他弄得人仰马翻，鸡犬不宁。步青云，他是谁啊？是步天下的儿子。他回来了。放心吧，金家自然会对付他了，不会影响我们彭家。哎呀，好了，行了，不要再说了。坐了这么久的船，很累了吧？上楼休息一下，一会儿下来吃饭。今晚做的都是你最爱吃的菜。好啊。安娜，如果你想当我们彭家的媳妇，一定要替我们彭家做点事才行啊。我知道，Uncle。明明叫你弄死这个步青云，他怎么还在这儿？你把我们金家的话当耳边风了。大少啊，暂时别生气，这家伙呢早晚都会死。他很能打，为什么我们不让他替我们赚点钱呢？总之我保证，步青云一定不能活着离开。这是你说的，有什么闪失我怕你承担不起。不用那么紧张，二少，我们坐下来慢慢说。赌钱是为了求开心，千万不要被这家伙影响我们的心情。对了，大少，这场你怎么买？
我想这个混蛋死掉，当然买他输了。给我买1万铢。好，大哥，他那么能打，比较难呐。这就要找狱长帮忙，把他双脚锁起来。我要看着这个混蛋被活活打死。没问题。比赛开始。竟然输！队长您好，我知道每个拳手都有个价，不知道步青云有没有人买？如果还没有，我要买下他替我出赛。没有，如果价钱合适，绝对没问题。小姐，我劝你别买。我看这混蛋撑不了多久。怎么会呢？我觉得他很厉害啊，简直就是我的 lucky star。我只下了一点赌注，他就替我赢了大钱。怎么你们没买？下次他出赛要买他赢。小姐，你放心，我一定好好招待步青云，我保证他吃得好睡得好。不过价钱方面，哎，钱绝对不是问题，千金难买心头好。给我把这儿扫干净。全部。让你扫就扫，哪儿那么多废话？为了我妈，不会死在监狱里，让金家的人死心吧。安娜，其实你很了不起呀。无父无母，要照顾自己，还要兼顾学业，并且考进了名牌大学。我想这个过程很辛苦吧？还行吧，安提。不过很多人的遭遇比我更惨。其实我已经算幸运的了，有一个安定的环境读书和生活。对了，安娜，我这个儿子要求很高，你能把他搞定，给我2招给安口。我真搞不定这个臭儿子。爸，我跟安娜说，我小时候很乖的，她不知道我的事。是吗？安娜，你说有办法对付金家，现在进展怎么样了？暂时顺利，进行中。但我听说你最近经常进出监狱，好像还想捧那个步青云当拳王。对付金家跟打擂台有什么关系？当然有。如果进化成功，金家的码头还有货仓就会变成彭家的资产，到时跟 M 国那边的生意就会畅通无阻。Uncle， 你放心，我一定不会让你失望。爸，既然你给安娜机会证明她的能力，应该对她有耐心。哈，我什么时候说要干预她了？安娜，放心去做。我知道你是彭家的人，我想跟你做个交易，我帮你打赢拳赛，你救我出来。你凭什么跟我谈条件？就
就凭你跟金家对赌，下重注在我身上。如果我输了的话，你们一定会损失惨重。你就是上次偷袭我的，我有多少斤两，你心里有数。你没选择，你一定要赢，不是为了你自己，是为你妈妈。想你死的人根本不是我，是金家。只要你帮我赢了这场拳赛，就会削弱金家势力，对你的威胁也会大大减少。还想那么多干嘛？安安心心打好比赛，不就有命出去了？你不是想赢钱，你是想利用我对付金家。随你怎么想。3-2征条失败，交一份花椒扣鹅掌。你看你像什么样？饿死鬼投胎！喂，上次我带那个军官来，茶都没喝就被人轰走了，这次还不吃够本？还得谢谢金大少、金二少啊！你打赢了拳赛，龙肉都有的吃。不过如果你输了，这顿饭是你的解穢酒。放心吧，二少，我连级拼了命啊，也会打死那家伙。听说这次注码很大，不知道到时候我能分多少啊？你看看你，贼眉鼠眼的像什么？不过我喜欢，总之不会亏待你。卡普卡。为什么你们压了俱乐部也不告诉我？你以为自己是谁？爸吩咐你看着而已。俱乐部是金家的，不是你的。人家彭坚叫他儿子回来想做大事，我们不赌大点，挫挫他的锐气，以后就没立足之地了。妹妹，还跟我计较这点小钱？那万一输了呢？你闭嘴！我一定会打死步青云的。金小姐，我这么卖力，将来你也罩着我。闭嘴！说什么为父报仇，说到底还不是为了钱。金小姐，报仇和贪钱没冲突的，简直无药可救。如果你们非要拿那家俱乐部去赌的话，那我只好跟爸爸说。也不动动脑子，爸会不知道吗？你真是傻乎乎的。你以为爸很看好你啊？你只是个女人，在金家没地位的。阿拜。怎么办？距离打擂台的日子越来越近了。啊，青云之前救过那些女孩子，找他们家人帮忙，人多好办事，给他们群众压力。让我去。冷静一点。问过了，全都怕得罪金鹏两家，没人肯帮忙。岂有此理呀！啊，要不赌一把劫狱？让我去。冷静一点。几十个狱警，几十把枪啊，凭你们怎么劫啊？那我们也要想个办法。如果我们什么都不做，青云一定会死的。找连级帮忙，可能还有救。别提这臭小子是非不分，居然帮金家上擂台出力打人。连表哥也会上场吗？他明明答应过我会帮青云哥的。利字当头，就算是老爸他也打。让我去。去哪儿啊？我现在就去找那个叛徒，打醒他。好歹他也跟青云出生入死过，现在为了钱出卖人家。会不会有什么误会啊？就像上次那样，表哥表面上好像爱答不理，但是最后他还是救了我们所有的女孩。你以为你表哥真这么好心啊？我听金福妹说，他收了彭坚的钱，想嫁祸给金家才会去救你们的。不会的，表哥不是那样的人。我不管他是什么人，我现在就去找他帮忙。如果他不帮忙，我就打到他帮忙为止。喂，你够了，别老是让我按着你好不好？你的腿不累，我的手都累了。喂，是，好。不是青云有什么事吧？金福妹打来，叫我去俱乐部找她。这个时候叫你过去，没事吧？不知道，不过去找她也好。我想看看金家有什么动静。总之我回来之前，你们什么都别做，尤其是你呀，不然我就敲扁你的头。
季小姐，你很久都没来俱乐部帮我打点了，不好意思，最近有点忙。要知道公是公，私是私，这件事关乎我朋友生死，季小姐你能不能帮帮他？念在我也帮过你，你救救顾青云啊！跟我讨价还价，你以为你自己是谁？我不敢，但是我们真的没办法了，所以才想来求你的。你别以为帮过我就觉得我欠了你。 从来只有别人欠金家，金家不会欠别人的。明白？金家重压步青云死，你要我帮他，就是出卖金家的利益。就凭你这句话，我可以马上杀了你。对不起，你当我没说过。你以后不用跟我做事，跟我进账房，钱还给你，以后各不相欠。哦。 啊，托尼哥，千万别这么叫，搁前搁后3分险呢。你受得起的。听说你要帮金家打擂台呀，到时候赢了你就发大财了。那千万别忘了关照我。等我拿到奖金之后，我会把按摩店扩大，到时候一定留间贵宾房给你的肥哥。就这么定了啊！先干活。喂，你有没有人性啊？为了钱，你什么都做得出来。你不但抓了青云去坐牢。 你还要上台打他，我现在就要为他出一口气。喂，你冷静一点，我们还没问清楚表哥。还问什么？刚才你没听到啊？表哥，你上台真的是为了钱，不是为了救青云哥。不用明说了。如果你跟我说你是为了报复仇，不救青云哥，我都无话可说。不过你是为了钱，有冲突吗？ 没有，我不打醒你，我就不叫伊雷基。你下重注买步青云赢，但是你看，他对手连级的泰拳也不弱。你怀疑我的眼光吗？我是你未婚妻，你质疑我的眼光，不就是质疑你自己？说不过你。